天早6点，健康多一点。每天早6点，健康多一点。欢迎收看每天清晨的6点谈健康，我是李志刚。冬天啊，这个天气越来越干燥了啊，外加冷空气对呼吸道的刺激，很多人啊不可避免的会出现咳嗽症状。有的人是干咳，一旦咳嗽起来就停不下来，并且啊越忍着越想咳。而有的人呢，这个咳嗽中会带着痰，甚至呢还有些气喘。在治疗咳嗽方面，大家最熟悉的莫过于这个喝止咳糖浆了啊，因为它的止咳效果非常好。但其实啊，大家可能不知道，在我们的这个每个人的身上呢，都自带的一个止咳糖浆，它就是孔最穴。曲穴呢，孔最穴属于手太阴肺经的穴位，位于人体前臂掌面的桡侧。当尺泽穴和太渊穴连线上，这个腕横纹上7寸。功效呢，孔最穴它的主要作用就是治久咳、止咳血。按摩的方法呢，可以用弹拨法呀，用拇指指肚按住孔最穴，感觉到酸胀疼痛后啊，像弹拨琴弦一样啊，这个往返的拨动，每天3次，每次3到5分钟啊就可以了。另外啊，如果你咳嗽的时候呢，带痰，那就不能仅限于止咳，还要化痰。其实我们这个身上呢，还有一个非常好的化痰穴，就是丰隆穴，它跟孔最穴搭配的按摩效果非常好。曲穴呢，丰隆穴是足阳明胃经的这个络穴啊，位置呢在小腿的前外侧啊，外踝尖上8寸啊，距离胫骨的前缘呢2横指。功效呢，丰隆穴最擅长祛痰，既可以化有形之痰，又可以化无形之痰。按摩的方法呢，我们用食指的指腹用力的按压这个丰隆穴，或者顺时针按揉丰隆穴，每天3次，每次3到5分钟就可以了。综上所述呢，如果您干咳按摩孔最穴，如果你咳嗽有痰，那就交替按揉孔最穴和丰隆穴，这样即使不吃药，坚持按摩也能达到一个很好的止咳化痰的效果。感谢收看今天的节目，也请转发给您的朋友圈，让您的朋友和家人更健康。